线，好 ，OK， 那我就开始画。我先画上面的，所以我先画到50大概在这里，然后接下来画斜的。哦，你要把这个东西，为什么要你们练习？是因为他的习惯，你们可能还没搞清楚，所以会不大会画。像这里下来，我就用小老鼠，50逗点负40，我就这样画下来，哦，因为它是双线嘛，所以你会觉得说，哎，奇怪，这个怎么好像不大会操作？其实还是一样，那这里打50。哦，然后拉过来，拉多少我就不知道了，我就随便拉，我就对到这里就好，看能不能对。如果不能对就没关系，反正拉到这边，我拉长一点，因为我不知道做多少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这边或者是这边，这里的哈，这里或者是这里是可以提供一些东西要画下来这边的情况。这里我看起来了，我觉得它是从这边做对齐的动作，哦，然后把它分别在这里做，所以我觉得这里是终点，就是那个线的中间的地方是对正，所以我就这样子画，先把这里画下来，所以我一样 ML， 好，然后对这个点，然后画下来，那画下来多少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暂时先画下来，先画下来一些，然后这个时候 ML 我要改成对齐方式，用中间的对齐方式，0归0啊，就是中间的对齐方式，然后去对这里，然后这样拉过来，我拉成这样，然后这边 ML 这边我再做一次对齐方式，现在还改回来靠上，哦，就是用上面对齐，我从这边往上画，画完以后呢，因为这里有一条线，我现在是找有尺寸的东西在画，因为它有个35，好，我就来画35，所以我一样画副线 ML Enter， 然后打 TK， 你会发觉我一直用到以前我们常用的极坐标也好，追踪也好，都是在用这些东西，只是换一个元件在画，用副线在画。好，那第一个追踪点我追这里好了，追这边好，然后往上35，好，结束 Enter， 那这边就可以拉过来这边，好，拉到底。好，那像这里我就可以把它叫出来，不是这个，每次打 ML style， 不是 style，M editor， 对不起 ，M editor。好，这个，那现在假设我要修剪这个，就梯形开放，选这个，哦，那再梯形开放。选这个，好，但是这里可能不能用，你看，都选这个，就会变成这样。那这样子你就要去再补线，不是说完全不能用，就是要再补线，不像这样子一做就做完，一下子就做完，哦，一下就做完。那反而他把我们做的东西做错了，所以我 U 回去，你这里可能就要用分解掉，然后做修剪。好，那这里可能要用别的方式做，用这里角点结合，这里，好，一个，然后就可以做完。所以你在画的时候，你还是要回到说，以前我2D 的时候，就是一条线的时候怎么画，大概是那样的想法在做。那这里可能也要做调整，因为这里我是拉比较长出来，但事实上没有那么长。那因为我要先做过来，才有办法把这个补上去，因为这边的尺寸没办法提供我往下画，我只能先做这边。好，先做。那这样已经大概50%出来了，现在50%，就慢慢修剪，那再补一些副线，大概就这样。好，大家试试看。好，那顺便下课休息一下，没有那么难啊，就是。